北部地区是属于间接性的阵雨，然后也会有短暂性的强阵风发生，也是不可以掉以轻心。大家很关心就是放台风假的，那你觉得台风假的几率高吗？好，我个人觉得中南部的山区以及花东地区的山区，在13号有机会释放台风假。这个台风属于小钢炮型的，那它也会带来局部地区强劲的阵风以及海面上的大浪哦。那因此还是要提醒大家，一定要特别注意这段期间，最好不要前往山边、海边，然后活动。